试了一下。华华过来，华华走喽。华华过来，来。不渴了，在上班不渴了，试了一下。好了，没有了，过来了，没有了。我今天要带他试，但是好好笑。抱歉，我不会帮你穿衣服。走了，我们回家睡觉不是很好吗？你要散步散多久？走了啦。至少也走在有太阳的地方嘛。洗澡吗？姐姐从后面走，这边你没办法出来啊！